Hello， 大家好，今天给你们隆重推荐一下我们这款普森的双主轴双刀塔车级复合机床。先看一下这台机床的系统，这个是新带15寸大屏的双通道中控系统，220TB-5 Plus， 这是新带车床系列最高版本的系统了。这个屏幕比我的脸还大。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机床的内部，它是有正负2个主轴。正负2个刀塔，可以实现正反两面同时加工、对接、切断正主轴、副主轴、正刀塔、副刀塔，同时进行车削、铣削，同时加工，可以事半功倍。一台机顶2台机床的加工效率，还节省了人工。这台机既然有这么强悍的加工功能的话，它必须要加上自动送料、自动接料，才能充分的让它的加工效率发挥出来。现在我们启动机床。